大家好，下边我们接着学习咳嗽的病因病机以及演变。在学习咳嗽病因病机之前，我们要一起来回顾一下肺的生理和病理的知识。我们以前学过，肺主气司呼吸，主宣发肃降，通调水道；肺朝百脉而主志节，肺与大肠相表里，其外合皮毛，其华在毛开窍于鼻，这些我们大家都要熟记于心。在五行当中，肺属金，它和其他的四脏有着生克乘物的关系。肺位于上焦，为华盖，乃清虚之地。肺主气属胃，肺胃不足，则更容易招致外邪的侵袭。这些个我们在讲咳嗽的时候和大家一起探讨过。肺叶娇嫩，不耐寒热，最易邪侵。痰、饮、水、湿、淤血、火热之邪，皆可上扰于肺，而导致肺湿宣降、肺气上逆，出现咳喘等症状。咳嗽的病因包括外感和内伤两大类。首先，我们谈外邪袭肺。六淫之邪在机体肺胃功能失调或者是减弱的情况下，从口鼻皮毛而入，伤于肺气，导致肺湿宣降、气机上逆，在临床上就会出现咳嗽。我们都知道，风为百病之长，风伤于上，外邪常以风为先导，风寒束肺，肺湿宣降；风热犯肺，肺湿清宣；燥邪伤肺，肺湿清润，都可以导致肺气上逆而发为咳嗽。上边是外邪，下面我们接着说内邪干肺。脏腑功能失于调节，影响到肺。我们首先说内伤饮食，由于饮食失节，或者是过食生冷，或者是醇酒后味，水饮伤肺，酿生痰湿，痰湿壅肺，或者是痰湿化火，痰火壅肺，肺气上逆，在临床上就会导致肺湿宣降、肺气上逆，出现咳嗽。情志失调，目前在临床上是非常常见的，导致肝郁化火，木火行金，肝火犯肺，同样也可以出现咳嗽。久病体虚，表现为肺阴亏虚，肺湿倾肃，或者是劳倦伤气，肺气不足，肺部敛降，肺气上逆，可以发生咳嗽。久病及肾，肾气衰弱，气湿摄纳，肺湿宣降，肺气上逆，同样也可以引起咳嗽。咳嗽的病位在肺，与肝、脾有关，咳久可以影响到肾。我们知道肺与大肠相表里，咳嗽与大肠也有密切的关系。咳嗽的主要病机是外感诸邪犯肺，或内伤诸邪干肺，肺湿宣降，肺气上逆。外感咳嗽属于邪实，为六淫外邪犯肺，肺气壅恶不畅所致。内伤咳嗽病理因素主要为痰和火，而痰有寒热之别，火有虚实之分。发病除了与肺有关之外，重点在于肝脾功能的失调。《素问·咳论》指出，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当然，咳嗽为病，毕竟它是离不开肺的，所以《景岳全书·咳嗽》当中指出，咳症虽多，无非肺病，也就是我们说的咳嗽不止于肺，亦不离乎肺。总之，外邪袭肺是外感咳嗽之由，但风为六淫之首，其他外邪多随风邪侵袭人体。内邪干肺是内伤咳嗽之因，痰、火是咳嗽的主要病理因素。咳嗽主要病位在肺，与肝、脾、肾、大肠关系最为密切。下边我们谈咳嗽的演变。咳嗽虽然有外感内伤之分，但两者常常相互影响。
外感咳嗽与内伤咳嗽可以相互影响的。比如说，内有寒饮，最容易招致外受寒邪，即所谓形寒饮冷则伤肺；而外感风热，或寒瘀化热，或燥邪伤肺，可以导致阴虚。久咳伤气，则可以表现为气虚，甚至是气阴两虚，最后成为顽固性的咳嗽，久治而不愈。咳嗽的预后和转归是需要我们了解的。外感咳嗽容易治疗，如果时治误治，就会导致反复发作，成为内伤咳嗽。燥邪与湿邪较为缠绵，湿邪困脾，就会转为内伤痰湿的咳嗽。燥邪伤肺，日久肺阴亏耗，成为内伤阴虚肺燥的咳嗽，这在临床上是非常常见的。内伤咳嗽慢性反复的发作，治疗起来难以很快取效。痰湿咳嗽日久反复，肺脾两伤可以发展为痰饮。内伤咳嗽日久不愈，由肺及脾及肾痰凝、血瘀、水停，而演变为喘症、哮病、肺胀、虚劳等，则病程趋于缠绵，临床上迁延不愈。